当警察发生得了忧郁症之后怎么办？这是后面我会介绍的一位作家他的角色就是这样出现的。所以这样的一个创作基底，北欧开始告诉印美主的书写是，它要符合北欧自己发生的事情。那北欧发生了什么事情呢？这张图片原本想要连网路去让大家放大，如果有兴趣的话，去上 Google 去查斯堪的纳维尔半岛。北欧跟斯堪的纳维尔半岛，很多人会把它混为一谈。其实我们通常讲的北欧是讲5个国家，讲哪5个国家呢？芬兰、瑞典、挪威、丹麦、冰岛这些国家。这些国家其实如果讲斯堪的纳维尔半岛的话，只有这一块。就只有挪威跟瑞典。以地理位置，以这5个国家，地理位置讲斯堪的纳维尔半岛这2个国家很清楚。可是为什么变成北欧5国的原因，在于他们很多的文化传统、语言的起源是相近的，所以我把这5个国家纳在一起。那这5个国家纳在一起之外，我们来讲一些历史故事啊，或者是讲到，对，先讲一个有趣的地方。这5个国家里头，芬兰跟瑞典要特别讲。这2个国家是中立，就是如果世界或欧洲发生战争的时候，这2个是不会参加任何一方。那挪威、冰岛跟丹麦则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的成员国。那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当初的成立的原因就是要对抗苏联，苏联那边有另外一个协约组织，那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是这几个国家，所以它其实在政治立场上还是有些区隔的。可在区隔背后，刚讲到说它的原始的文化意涵上面。这边有几个地方，有3个自治区哈，一个是格陵兰属于丹麦管辖，另外一个是法罗群岛，法罗群岛在这里也是丹麦管辖，还有一个地方是叫奥兰群岛在这里，那属于芬兰管辖。OK， 稍微讲一下北欧5国的状况，然后我们来回顾一下。讲北欧的共同性，北欧神话。大家看过电影《雷神索尔》，索尔那个世界就是北欧神话整个挪移过去，虽然这中间改了很多东西啊。那北欧神话其实讲的主要是不一样啊，主要是讲挪威、讲瑞典跟丹麦这3个国家，芬兰有芬兰自己的一个神话系统，但是呢，这几个国家却他们的语系是相通的，语系的起源是相同的。那他们的神话有一些有趣的地方，也反映在他们后来的文学创作上，无论是推理或非推理啊，文学创作上。比如说，他们的北欧神话，我们过去听到的神话，中国也好，希腊、罗马也好，我讲的神话都是神多么的伟大，然后有多么的辉煌，讲的神迹，讲的是幸福的。或许会想到可能希腊神话里头比较多人性的纠结在里头。北欧神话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是，诸神是会分离，这些神是会死亡的。为什么要死亡？并不是他们只有唯一的死亡，唯有死亡，唯有凋零，才能够开启新的生命。北欧神话其实现在西方的研究当中还在爬梳，因为有一群人讲说，它或许跟北欧的地理环境，比如说像是天寒地冻。所以，当季节更替的时候，他们面对到神话世界是死亡是很自然的，而且你当经过死亡之后，才有新生的力量出现。而这死亡，神与精灵与人中间的阶级关系等等，他们还是一个多神系统，它不是单一神，它是多神系统。而这多神系统里头，再加上北欧那时候还有一群人，除了神话之外，我进到8世纪以后，8到11世纪以后。我原本有选了一张很可爱的照片，叫《北爱小英雄》，大家有讲，小时候年轻时候看过《北爱小英雄》，它讲就是一群海盗，很可爱的海盗。那北爱小英雄为什么那么可爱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北欧跟日本合作的动画，所以看到里面那个造型其实蛮日本人的，一点都不像北欧人。那时候的维京海盗就把北欧神话的传统，他们的信仰观念带到了欧洲的绝大部分，直到后来元朝蒙古人入侵，整个欧洲版图的重新整理之后，以及他们宗教被更替了，怎样更替呢？原本信仰北欧神话的
这一群，开始被欧洲内陆的教会系统、基督教教会系统给取代，甚至到现在，其实很多北欧国家，他们信仰包括比较多的宗教信仰是在欧洲在那个基督教的信仰，而不是北欧神话就纯粹是神话故事，而不是宗教的迷幻。所以在那时候的这样的变化，那这个变化也包括他们政治上的过去，挪威、瑞典跟丹麦曾经在一个时期，曾经在19世纪中叶的时候，他们受到往南看，我没看到，再往下法国那时候有一个同样席卷欧洲的重要厉害的家伙叫拿破仑。拿破仑席卷欧洲的时候，其实影响了他们。再往北攻的话，就攻到了北欧这一块。所以那时候原本是皇室系统33个国家是有不同的国王的。丹麦那时候的国王不是丹麦，好像是瑞典。瑞典的国王那时候叫卡尔14世，就倡议说，我既然过去的文化传统是很类似接近，要不我们3个国家又那么近连在一起，至少这2个国家才是跟到我们班，丹麦在这边是连在一起的。我3个国家统一起来成为一个王国，这跟英国很像，英国就苏格兰、爱尔兰这样结合在一起。所以那时候在倡议的过程中，它又对应着包括德意志帝国的统一、意大利帝国的统一。德意志帝国统一到后来有了德国嘛，铁血宰相俾斯麦那些，让大家复习一下历史。德国这边，然后刚刚讲法国，你看这法国，然后就德国，在整个民族主义的风起云涌之下，原本北欧是有可能统一的，但到后来又发生战乱，这战乱以后就发现说，我当初不讲说要统一的嘛，要合作的嘛，为什么有人打了我不出兵支援？所以搞到后来就是还是各自为政，这几个君主立宪的国家还是各自为政，以至于到后来，当大战发生，德国入侵，俄国入侵的波兰进入到了瑞典，然后德国入侵，其实在那时候发生了非常严重的冲突。这个冲突是有一派人认为德国纳粹最后会胜利，所以我们就投降吧，我们就自己组了，就原本在北欧，我们就自己也组了纳粹党，跟德国互通讯息，互通圣息。他们或许有一些政治利益的考量，但可能绝大多数的考量在于说，我不希望我的国家人民被血洗，所以我们早点投降，早点成为德国的盟友，似乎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我们知道，实际上最后的结局是德国战败了，重新国同国的关系，以至于为什么这些国家最后芬兰跟瑞典当初受到欧战影响最深的几个国家之一，这2个芬兰跟瑞典会决定它成为永久中立国的原因。这也会促使在他们的书信上面带着这样的一个历史记忆，带着这样一个他们现在找寻到的位置来去书写，跟英国很不一样，跟美国很不一样，因为基本上美国除了日本去打珍珠港之外，战火是没有波及到美国的，所以在他们的书写可以讲说，本主流的书写当中，很少有这种你跟世界既遥远又接近的伤痕进入到你的故事当中。这故事里头也不见得一定要写历史也不一定是要写军事国家之间关系，然后后面会再慢慢提到。所以连带的这样欧洲这样子的变化的时候，再加上他们的一些经济活动提到 IKEA， 提到 Nokia， 其实欧洲的整个高度工业化，他们的高度的自由市场经济，工业设计的领先，通讯、电子、矿产、木材、高科技跟旅游都是支持着，甚至其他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其实这边是产石油，而且它仅次于谁呢？仅次于阿伯跟俄罗斯的第3大产油地区在这边，北海然后挪威这边，这边是一个重要的产油地区。这样的经济的富强，却连带来想说，如果有一天我们石油可以怎么办？所以我们开始发展其他的科技，其他的更高单价，然后高收益、高毛利的经济发展。对我来讲，北欧告诉英美主流书写的史实来自于他们的社会福利制度。这是一部很可爱的插画，
welfare state， 就是讲的是福利国家。讲社会福利国家，大家很快联想到是北欧，错，不是北欧。英国其实也是社会福利国家。今天讲到的是有关于失业保险、然后老人救济等等，这些都是所谓的社会制度、社会保险制度去支援一个国家的经济生产力、劳动力的最大的援助。而这些援助呢，其实又跟比如说当地的人口的成长，所谓的人口红利相关。就当你有年轻一辈的继续投入生产，然后继续投入为国家赚进 GDP 以后，你老一辈的退休的人才能够安享老年，这是福利国家的基本的条件。那也发现到这些国家其实也面临到人口日渐的老化，他们年轻一辈，然后也包括像台湾现在会提到，包括退抚基金啊，然后退休年限是不是要延长啊等等，这是一个全世界都遇到的情况的时候，我们看到的那个光以及后面的影子，就会变成北欧推理。北欧国家，北欧的作者，我血淋淋、直挺挺的看到的时候，他会告诉读者，尤其你在羡慕我的读者，这不是神话，都是现在你不复当年的。举个例子，芬兰当 Nokia 的手机嘛，过去的手机非常蓬勃发展，最后他的手机可能是卖给微软去的，只剩下开始去研发面板电脑，开始去研发现在新的东西。但新的消息是2016他要决定出来，芬兰看到什么？但芬兰在这几年的崩溃到再崛起的过程里，他们核心是什么？如果你对经济是有兴趣，对商业是有兴趣，你可以从这些大公司的经营状况、大老板们说的话去找到答案。但同样的，你也可以在他们的犯罪小说、文学书写当中看出他们的本质跟根基在哪里。尤其当我们越清楚外面世界发生什么时候，看这些北欧推理小说，你会越有感觉，那这个感觉，我们接下来就要提到的是我的本身。那在谈龙纹身女孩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照片。大家有看过龙纹身女孩的电影吗？有看过请举手。不好意思，你先放下。有看过美国版的请举手。好，谢谢。那有看过北欧版？既然大家都看过嘛，谢谢。不过我还是播一下那个。这是美国版，可以回味感受一下。Jag måste varna dig att Lisbeth är en inte speciell flicka. Men Lisbeth är min inte. Hon är vår absolut bästa resurser. Vad kan du berätta för mig om Blomqvist? Mikael Blomqvist, även känd som Kalle Blomqvist, ett smeknamn han fick efter att ha klarat upp några bankrån på 80-talet. Sen dess har han varit en offentlig person utan någon större hemlighet. Ja, du kände inte min familj.
Vilka misstänkta? Inga. Alla. Du vet allt om mig. Jag vet inte ett skit om dig. Det är så det.预告看到这边，这两版本啊，不知道刚大家有没有看到，其实北欧版的男主角就是 Michael， 他其实后来跑去演美国版的一个角色，某个角色。那这也是他后来我说好玩的地方是，你知道当初雷神索尔是就因为看中这一点，北欧人，所以跑让他跑去演了雷神索尔的科学家的其中一个科学家的角色。这两部片我当初看完的感觉，或许每个人会有不一样的感觉。让我这里讲一下，我比较喜欢北欧版，而且北欧版已经把后面的两部《刚果女孩》跟《直到风过女孩》都拍完了。而且那时候拍电影还很好玩，是原本北欧的制作团队是3个版是第一部当电影在电影院上映，但第二部呢，他们是打算180分钟片长的片子增减成60分钟一集，剪3集。第二个故事跟第三个故事在电视播，但因为第一部卖太好了，所以后来就当成都当电影播映。那这两个版本里头有几个有趣的差异。第一个就是看得出来美国版比较有钱，里面的化妆啊、道具啊、角色比较有钱，砸出来的画面也比较好，不只是积极度，画面比较好。那第二个是相对的，北欧版的氛围比较直接，比如说命案，就连预告都把它剪出来，命案的惨况，然后人物的变化，他面临到，比如说像有关亲情的那一段整个其实是很残酷的、很烈的表现出来，但这也是在两部电影当中的视觉上面。我那时候我要去看的电影院是真的冷气放很强还是怎么样？这是我刚刚讲说前头顶都要打开，不开的话比较有这样北欧推理的气氛。但那时候的确看出，你进去看这部电影，如果是美版，就是他一定努力来做啊，可以听得出他在讲什么。但北欧版的话就完全听不出来，而且那个讲话的语气跟有一种异国风味，会让你更专注在语气的表现上，以及这中间透过角色的声调跑出他的情绪，这是在看两个版本不一样的感受。其实基本上故事是差不多，但只是美国版的2011年年底上映之后，就一直到现在还没有第2季、第3季，有也是说要拍了嘛。但男主角继续跑去当007，那女主角片子也接不完，那导演又接着导了好几部，没记错应该是控制也是他导的，所以这些要再把这群人把它凑齐起来也不容易。那北欧版的女主角就是演杀人的那个角色，是后来在某一集的福尔摩斯电影当中来出现的嘛。这些的确是因为电影红了以后，好莱坞开始找他们去拍其他的故事。我们来讲《龙纹身女孩》的热销前后，基本上我可以直接从《龙纹身女孩》去讲，然后跟在前头讲到英美主流的犯罪推理书写作为延续。可是《龙纹身女孩》是一个不好的切入点，也就是说，他可能在座各位可能因为小说热卖，这里头有几个热卖元素，第一个是刚前头提到36国卖出36个国本版权，然后卖了2600万册，但那是2010年的数据。虽然现在最新的数据是它销售了超过40个国家，卖超过8000万册。算一下，2010到2015才中间过5年时间，已经从2600万变8000万，而且据非官方的统计，它可能是近当代的作家里头排的第2好，第3是 Dan Brown， 第1名是追风筝孩子3，他是第2。那这第2呢是也讲几个或许作家过世